闭上眼睛，耳朵竖起来。嘿，陌生的城市，相同的你，晚上好，睡了吗？我是尔雅。今天晚上我们要分享的是不甘平庸的心。我相信每个人的心里都曾有过对辉煌的向往。我时常会想起高考的第二天，我涂错了答题卡，历史考砸了。从考场出来，我觉得所有的梦想在一瞬间都灰飞烟灭了。走到报刊栏前，我看到那贴出的各大学生的招生简章，复旦大学的那一张上面写着日月光华，旦复旦夕，感觉很神圣，很辉煌。但一想到这种神圣和辉煌也许永远不会属于我，靠在报刊栏上，我哭了，第一次尝到了失败的滋味。那一天是我17岁的生日。后来的我经过努力奋斗，考上了一所普通的二本院校。进入大学的校园之后，那象牙塔的生活压得我喘不过气来。可每当我翻阅各类书籍，读到一些精彩的人生，我总会心驰神往。世界那么大，有许多美好的东西我很想去拥有，有许多美丽的地方我很想去看，有许多杰出的人我很想去认识。可这一切要求我本身具备实力。这个世界确实很精彩，可是这个精彩的世界却只属于优秀的人。有过一些追求陨逝了，有过一些梦想破灭了，他们成为了一种伤痕，留在岁月中，但是心中仍有一个愿望，从未放弃过，希望自己优秀，如同很多我所欣赏我所喜欢的人一样，勇敢正直出色。我常常想，一个人就好似一盏灯，只有那些点燃了心中的火焰，闪耀着高贵品质的人，才会光彩照人，让身边的人感受到温暖和希望。或许每个人都有自己追求的东西，都有对未来所有的设计，但是随着时间的推移，慢慢的都会放弃。但是别忘了，我们还正在年轻，我们还有时间，还有机会努力的去改变现状，选择自己真正想走的路。当你有一天老了，你再不会觉得了无遗憾，静静的听着心中的声音在说，我无悔这一生。所以愿你们都拥有一颗不平庸的心。